嗓子干痒难受。咳喘穴，咳喘穴在无名指和小指骨缝的间隙处，隙处有一个窝，那个就是咳喘穴了。二咳喘心穴，它在食指和中指的骨缝间隙的凹陷处，这两个穴位都叫做咳喘穴。咳喘穴是对急性、慢性的咳嗽都会有不错的效果。咳嗽得很厉害的时候，在这里是有结节的，把结节按揉开，咳嗽就会得到缓解。可单独按揉咳喘穴5分钟，然后再按咳喘心穴，也是5分钟。三大鱼际穴，鱼际穴的位置在大拇指后内侧，在隆起犹如鱼形的肌肉边际的凹陷处，有缓解咳嗽、咽喉肿痛等作用。按揉方法很简单，用拇指持续用力去按，让它有一些酸酸胀胀疼痛的感觉。按揉1到2分钟，左右手都要按，按完左手再按右手。按揉咳喘心穴5分钟，然后再按咳喘穴，也是5分钟，再按揉大鱼际穴，按完舒服多了。你学会了吗？关注我，了解更多中医知识。